另外来看到苗栗县内100多个产职业工会劳工干部在岁末年终之际齐聚交流。今年呢，因为疫情的关系，包括餐饮、观光、旅游业都是相当辛苦的。如今呢，疫情趋缓，市场回温了，苗栗县总工会就举办联谊活动，彼此互相打气，相约再出发。苗栗县内各劳工的工会干部齐聚，热闹交流。今年受到疫情影响，各行各业都辛苦。疫情趋缓之际相聚，彼此互相打气。我们今天还能够在这边举行这样一个实体的集会活动。我听说今天刚刚我们苗栗产总赖理事长跟我讲，今天有100桌真的是要谢谢我们全民跟政府。齐心协力为我们的所有的防疫做得非常好。劳动部长许铭春特别前来替县内的劳工干部加油，也因为有大家同心防疫，才能够逐渐松绑。参与盛会的包含县内100多个产职业工会干部，总共900多人。受到疫情的影响，旅游、餐饮还有观光相对的艰辛，如今终于渐渐回稳。苗栗县长徐耀昌也期许大家持续努力。感谢大家，是我们苗栗一个原动力。那么苗栗发达，都要仰仗我们的劳工界的好朋友，认真的工作。尤其我们招商引资我将近7年时间已经9900多亿，这个部分也是所有的劳工界的朋友那努力得来的成果。今年像这个疫情说实在，我们这个不是我们可以掌控的那我们也是希望说大家还是一样要遵守防疫的规定我们不管是在职场或者说在公共场所大家都我们就是配合我们政府的各方面的规定让我们这个台湾的我们这个环境就业环境不会受到疫情的影响。疫情警报尚未解除，县府劳工界依旧谨慎以对，共同度过一次又一次的难关，让县民都能够安居乐业。